环球网报道记者朱梦颖，在5月16日阿富汗赫尔曼德省的一场战斗之中，来自美军的错误精确空中支援引发悲剧，导致当地多名阿富汗警察丧生。华盛顿邮报报道截图，华盛顿邮报称，当时当地警察和塔利班武装分子在赫尔曼德省南部发生交火。美国军事顾问团发言人戴夫·巴特勒中校在一份声明中说，阿富汗部队在激战期间请求美军进行精准空中支援，随后美军方人员与阿富汗协调员进行沟通，阿富汗协调员确认这些地区没有友军。巴特勒说，不幸的是他们错了，而且发生了悲惨事故。巴特勒在声明中对遇难的合作伙伴表示哀悼，并称美军正在对这次错误传达进行调查，避免类似事情再次发生，以确保不再重复。此外他还说，有多名阿富汗安全部队和塔利班武装分子都死于这次空袭，但并未明确指出究竟有多少人死亡。据星条旗报报道，阿富汗内政部最初表示有8名阿富汗安全部队成员遇难，但赫尔曼德省一名军方消息人士说有17名警察遇难，另有14名警察在恐袭中受伤。报道还提到，15日恐袭事故并非今年首次发生在阿富汗的重大友军失误事件。今年3月美军战机摧毁了阿富汗国民军的一个基地，导致5名阿富汗士兵死亡，另有9人受伤。华盛顿邮报还称，阿富汗因为作战环境非常复杂，所以在敌人控制地区识别出友军可能是一个挑战。 At civilian data posts 7,500 on the 31, 美军遗留在伊朗沙漠中的飞机残骸。1980年4月为救回被扣为人质的美国驻伊朗使馆人员，美国以92名特种部队成员、6架 C-130 运输机和8架直升机组成联合特遣队，发起代号为蓝光的武装营救行动。虽然美军成功秘密潜入伊朗境内，但因受到恶劣气候和直升机机械故障等多种因素影响，不得不中途撤退，期间两架飞机相撞起火，最终付出阵亡8人、损失8架飞机的惨重代价。蓝光行动中，美军面对一系列意外情况所做出的临机处置值得深入剖析。应急预案不充分，困难预想不全面，蓝光行动的计划不可谓不完整，不仅考虑了飞机型号、架次、航线、中途加油、行动地域地形等问题，而且对营救发起时间、分队进入方式、解救人质方法和撤退路线等都进行了详细规划，但唯独缺少应急处置预案。这一疏忽引发一系列连锁反应，导致任务失败。美军从进入伊朗境内160公里后便意外不断，美军首先遭遇该地区常见的沙尘暴天气，因此前从未制定针对此类天候的应急预案，因此直升机驾驶员只能硬着头皮凭经验保持在70米高度飞行。小沙七直升机6号和5号直升机先后出现故障掉队，其余直升机在历经重重困难进入预定的沙漠一号地区加油时，2号直升机又因辅助液压系统失灵无法工作。这样原计划的8架直升机只剩5架能够使用。此时美军才发现并没有5架直升机继续执行任务的行动预案。地面行动指挥官贝克维斯一筹莫展，由于无法根据具体情况对行动人员和计划做出调整，蓝光行动被迫取消。此时
缺少预案的弊端进一步放大。行动取消后，所有人员在撤退时才发现，整个计划并没有直接从沙漠撤离的预案。参加行动的美军各个单位也从未演练过相关内容，这给美军带来灾难性打击。撤退命令下达时，美军出现混乱，一架直升机撞向正准备起飞的 C-130 运输机，并引爆机上弹药，八名美军士兵当场死亡。沙漠一号地区变成一片火海，应急准备不扎实，特勤处置不合理。蓝光行动计划形成后，美军虽然进行了针对性训练，也挑选了实战经验丰富的指挥员现场指挥，但由于执行任务的部队组成复杂，因保密又相互隔绝，导致参加行动的各部队成员互不认识。行动开始前，所有参战部队甚至没有进行过协同训练，为之后特勤处置失败埋下隐患，指挥体系不统一。表面看，蓝光行动由詹姆斯·沃特陆军少将担任最高指挥官，但其所在的指挥小组还包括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顾问、中央情报局人员，甚至还有时任美国总统卡特。实际上，沃特掌握的权限和情报并不多，在具体行动指挥上又区分地面和空中行动指挥，指挥官分别来自空军、陆军和海军陆战队，三人缺乏统筹协调。当参与行动的直升机数量减少为六架且已错过会合时间后，地面部队对这一情况竟毫不知晓，只能苦苦等待，错过最佳临机决策时机，耽误行动进程，通信协同不顺畅。蓝光行动失败的最直接原因，就是因为直升机出现了机械故障。事实上，当率先进入伊朗的 C-130 运输机遭遇沙尘暴后，如果此时负责空中指挥的凯尔上校能够及时通知直升机编队做好应对准备，之后所有事故都有可能避免。然而，由于凯尔对直升机编队人员情况不了解，且无法直接指挥，兼之彼此间通信联络困难，凯尔最终放弃了与直升机编队的沟通，直接导致一系列意外的出现。装备性能不熟悉，行动前考虑到海军飞行员不熟悉地面突击和投送任务，美军调用海军陆战队的直升机飞行员执行此次任务。然而，海军陆战队的飞行员对海军 2H53 直升机的性能并不了解，当6号直升机报警灯闪烁时，只需通过减速并降低飞行高度，就可继续安全飞行79小时。但他们并不掌握这一情况，反而认为出现严重故障，将飞机丢弃在沙漠里。在5号直升机导航和飞行仪表无法使用时，海军陆战队的飞行员同样做出无法继续执行任务的决定。实际上，这架飞机离预定会合地区沙漠一号只剩不到25分钟航程，且马上将摆脱沙尘暴影响。可以说，如果飞行员能够熟悉座机性能，正确处理意外故障，完全可以保证6号、5号直升机坚持到达集合点。撤退过程中的两机相撞事故，也是部分由于人机配合不熟练、队员之间不默契等因素导致的。应急处理细节，反映基本战术素养。尽管从整体上看，蓝光行动是一次极为失败的军事行动，也暴露出美军面对意外状况时应对不利等缺点，但在一些具体细节上，美军还是表现出较好的作战素养。从战斗筹划看，美军虽未制定完整应急预案，但还是事先预想了部分情况，如突击队遭遇抵抗时，
立即使用化学气体迷昏敌人。当营救行动受阻时，立即派出航母上的 F-14 战斗机和 A-7 攻击机，争取制空权，进行近距离空中支援，掩护营救部队和人质撤出。从实施过程看，美军也及时处置了几起突发事件。 C-130 运输机着陆几分钟后，一辆伊朗客车驶来，为防止行动暴露，地面指挥官贝克维斯当机立断，下令控制客车和乘客，确保行动隐蔽性。出现两机相撞的严重事故后， C-130 运输机上的美军士兵凭借熟练的离舱训练，迅速有序地从飞机中安全逃生，随后还挑选身手较为敏捷的两名士兵救出被困的电台操作员等人，最大限度降低了人员伤亡。同时，地面指挥官贝克维斯为保持行动的情报信息不被泄露，请求上级派舰载机摧毁了剩余直升机和绝密文件。